浩哥，妈是不是不喜欢这个孩子？放心，爸走了，妈只是不太开心，啊。嗯。瑶瑶，你怎么样？老婆，妈，是你撞的我们。是不会让这个畜生出生的！妈，你疯了！师傅！病人情况危急，需要立马献血。他是罕见的 P 型血，需要立即找到 P 型血进行献血。对，妈，我妈是 P 型血。夫人，是少爷的电话。立刻挂掉。是。恭喜您，赵女士，许先生全部遗产由您继承。不行，我不同意。妈，你凭什么一分钱都不给我们留？我们可是你的儿子儿媳啊！你别得意，我一定会告你，拿回我们应得的那一份。哎，放开我！放开我！干什么？放开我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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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黄金调解。都说豪门恩怨多，一场遗产官司打了5年，亲儿子硬是一分钱没拿到，究竟是怎么回事呢？现在我们请到我们的当事人林瑶小姐。我要控诉我的婆婆赵秀英。5年前，是她想让我和我的孩子一尸两命。5年前，是她想让我和我的孩子一尸两命。妈，是你说的我们。疯了！不会让这个畜生出生的！妈，你疯了！丧心病狂啊！这是。这样。通过当时的监控画面，我们可以看到，的确是赵阿姨开车撞到当事人，并且在林瑶小姐受伤没有第一时间施救。赵阿姨，您是否真的是故意撞的她呢？没错。我的天，这还是人吗？虎毒尚不食子，他疯了吧？这是杀人未遂啊！快报警抓他！赵秀英，我女儿为你们许家生儿育女，你竟然这样对她，你简直就是个十恶不赦的禽兽啊！可怜啊，女儿嫁到这种人家，真是倒了8辈子霉。赵阿姨，那是您的儿媳和孙子，您怎么忍心的呢？当时我在医院大出血急，需要 P 型血，你也是同型血，需要给你打电话，你却直接挂断。你就算平时不待见我也就算了，难道就连你的亲孙子你也见死不救吗？我的血捐给谁都行，就是不会救你们娘俩。这还是人吗？还是赵阿姨，说的话嘛。您当时为什么这么做？因为他心术不正。妈，
你怎么能这么说瑶瑶呢？瑶瑶当初大学刚毕业就跟了我，当时她不知道我们家里有钱，她半工半学跟我吃了很多苦，后来她怀孕大出血，差点就死了。活该！你们都听到了吧？这些年，我林瑶在许家忍辱负重，赵秀英就是这么对我的。我知道我出身卑微，配不上许浩，可是赵秀英，你未免也太过分了吧？赵秀英，我女儿在你们家受了多少委屈，你到底还有没有良心？当年，要不是有个好心人，轩轩早就死了。我本来以为我们母子可以在许家安稳的过日子，可是就在遗产官司败诉的第2天，赵秀英就把我们赶出了家门。妈，孩子不哭，明天就从我家滚出去！妈，轩轩才这么小，多待1天，我都觉得恶心。按照判决，我有权把你们赶出我的家。况且，你们现在不是没有冻死吗？少在这里给我装可怜！轩轩这孩子命苦，从小跟着我，受了不少罪，还刚刚查出了先天性心脏病。赵秀英，你要是还有点良心，就救救你的亲孙子吧！妈，手术只要500万，我知道这500万对您来说只是9牛1毛，求求你救救轩轩吧！许浩，你这是在逼我吗？妈，我知道你讨厌瑶瑶，但是孩子是无辜的，你要是不救，我就跪死在这儿。赵阿姨，毕竟是一家人，血浓于水，您不能见死不救啊！一家人，他也配？财产是我丈夫留给我的遗产，家产只属于我一个人。至于你们，1分钱都别想拿到。这老太太是魔鬼投胎吧？连自己的亲孙子都不放过。你看她那副样子，绝对心里有鬼。正常奶奶哪会这样？赵阿姨，您看这样行不行？咱们先不提以前的恩怨，眼下最要紧的是孩子的命。您能不能先拿出一部分钱出来？孩子毕竟才5岁，他的人生还没开始呢。就算我死，我也不会拿1毛钱。赵秀英，这5年，我被你赶，被你骂，我忍辱负重。我原本以为我相夫教子，你就能接受我，可是你压根就没有把我们当人看。现在明白了，晚了，是晚了，所以我今天就是要来指控你的。林女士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各位观众，你们只知道赵秀英对我狠心，却没有想过她为什么会这么狠心。是因为她心术不正，是因为她心里有鬼，是因为她背着我们藏了野男人。工作人员，把人带上来。哎呀，这一家人呢？婆婆，这个男人你应该很熟悉吧？跟你有什么关系？这5年，你把他带进别墅里，同吃同住，照顾他生活起居，给他喂饭，给他擦身，晚上还去他的屋里特殊照顾。金屋藏娇，是藏夫吧？胡说什么？还敢不承认？大家看大屏幕！我天哪，真是这个人啊！我的天啊！这小汉子真不要脸，老公死了就养男人。嘿，这么大年纪了，真是为老不尊。赵秀英，你不知廉耻，我许家的脸都让你丢尽了。我大哥尸骨未寒啊！这视频会不会有什么误会呀？秀英不是这种人呐。建国才走就把人领进来，秀英她怎么能糊涂至此啊？许家的长辈、亲戚们，你们都看到了吧？自从我公公许建国去世后，刚刚3个月，
赵秀英就迫不及待地把这个野男人带回家里，同吃同住5年。这一个刚丧夫的女人能做出来的事吗？赵阿姨，您需要解释一下。没什么好解释，是不敢解释吧？我看他根本就是一个荡妇。各位，看清楚了，这个老头就是赵秀英的姘头，他用我公公的遗产来养他的野男人。禁足楼，不行，李亚小姐，我支持你拿回遗产。我们支持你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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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支持你！大家快看，心疼了，装不下去了吧？大家保持安静。赵阿姨，如果您再不解释，这舆论恐怕对您非常不利。没错，我把他接到家里，就是为了养他一辈子。花奶奶，你是个冷血的恶魔，坏人，你去死！小畜生，你敢诅咒我？妈，他还只是个孩子，你怎么能这样？小英，你还有没有点人性？疯子，变态！滚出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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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真不要脸！滚出去！导演，这完全是重大的直播事故了，现场现在失控，要不要切入广告啊？不，要的就是这种效果，给赵秀英推特写。妈，为了这样一个野男人，沦为全民公敌，这值得吗？徐浩，给我闭嘴！不许你这么污蔑他！够了，都闭嘴！你们只知道我对他们一家3口不闻不问，只知道我守着亡夫的财产不肯松手。难道你们就不想知道这是为什么吗？还能为什么？为的不就是这个来路不明的野男人吗？为了这个野男人，连自己的亲儿子、亲生儿子都可以不闻不问。赵秀英，建国的钱是许家的钱，浩儿是建国的唯一继承人，继承也该由浩儿来继承。好了，大家安静一下。赵阿姨，您儿子对于您的指控是否属实？没错，我确实不会给他们1分钱，而且我还会把我的财产全部留给他。赵秀英，你是铁了心跟我们过不去吧？妈，你非要为了这个野男人，把你的儿子、把你的孙子都逼上绝路吗？绝路？这不是你们自己走的死路吗？你们2个能够沦落至此，也全是你们自找的。好，赵秀英，既然你这样说，那今天就当着全国父老乡亲的面，你给我一句准话，你是要用我死去公公的遗产养着你这个野男人，还是要救你亲孙子的命？妈，你快说句话呀！难道这个钱和这个老头子真的比学学的命都重要吗？这5年来，只有他是真心的，只有他不会算计我。而你们呢？您觉得我会算计你？妈，你太让我寒心了。从今天开始，学学就没你这个奶奶。从今以后，就带着钱和这个野男人过去吧。寒心，真正该寒心的是谁？你很快就会知道。至于这个孩子的命，林瑶，你确定他的命值得我赵秀英花1分钱救吗？赵阿姨，孩子是无辜的。林瑶，你敢不敢对天发誓，这个孩子他真的是许浩的亲生儿子吗？赵秀英，你为了不拿钱，竟然连这种话都说得出口。浩哥，你听听。妈，你太过分了，怎么能这么说瑶瑶和轩轩呢？我和许浩真心相爱，轩轩当然是浩哥的孩子。倒是你，赵秀英，想方设法的不拿钱，我看你是有更大的事瞒着我们吧。大家看，第1份
是赵秀英以公司名义向地下钱庄借款的合同，第二份是专业的诊断报告，证明赵秀英有钟情妄想症，在丧夫之后将情感寄托于陌生老人的身上。怪不得赵秀英这么恶毒，原来是有病啊！还真是无所不用其极呀！我告诉你们，你们1分钱也别想拿到！妈，够了！今天，你要么签了这份自愿赠与合同，把轩轩的手术费给付了，要么咱们法院见，让全国人民都知道你是怎么害死自己的亲孙子的，也是怎么把自己的儿子，把整个许家踩在自己脚底下的。说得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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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说得好！叔叔阿姨、爷爷奶奶，轩轩好疼，求你们这孩子真的太可怜了。救救孩子！赵雪英，你这个恶婆婆，拿出钱来去救孩子！对，拿出钱来，拿钱，拿钱！好，你们想要一个真相，想要一个公道，那今天我就给你们一个真正的公道。不过，这个公道不是你们在座各位，尤其是你们，能够承受得住的。老头子没了，居然1分钱没给我们。哼，急什么？只要一场意外，一场足够合理的交通事故，到时候钱不都是我们的？这样不太好吧？怕什么？怂货！要撞就撞得狠一点，最好让他当场。怎么回事啊？怎么会真的这样啊？我的天啊！是儿媳妇要杀婆婆！刚才还装可怜，原来最毒的是这对夫妻。等等，她婆婆不也是开车撞他俩吗？这不是狗咬狗吗？特写，给赵雪英和许浩夫妻特写。假的，这视频是假的，是 AI 合成的。赵秀英，你为了洗白自己，竟然连这种方式都做得出来。对，现在 AI 换脸技术这么发达，这视频就是伪造的。妈，你就这么狠心，让我们2个身败名裂吗 AI， 死到临头还嘴硬。来人，把鉴定专家请上来。根据袁书记分析和音频对比，视频监控属实，未经任何更改。不可能，一定是你买通了专家。就算视频是真的，那我们只是抱怨2句，说几句气话罢了。而我的母亲是真的撞了我们。我的老婆当时怀孕8个月，我孩子当时差点就死了。他这就是谋杀未遂。是啊，我们只是抱怨了几句，可他这是下了死手啊。好像也有道理，动手和密谋是2回事儿。再怎么说，婆婆撞孕妇这是事实啊，这没法洗啊。赵秀英，你拿出这个视频，早就计划好了吧？赵秀英，这视频你藏了5年，就为了今天造谣自己的儿子？老婆婆别想洗白，把钱拿出来，救救孙子！把钱吐出来！把钱吐出来！没吐出来！那天晚上，确实是我开车撞上去的。那是因为我不可能看着一个流淌着肮脏血液的野种，挺着我们许家清清白白的名声出生在这个世界上。他根本就不是我们许家的孩子。老许，他说他不是许家的种，不是许家的，不是亲生的，真的假的？你血口喷人！赵秀英，我没想到你竟然能说出这种丧尽天良的话。我知道，虽然我出身卑微，但是我的尊严就该这样被你践踏吗？你说轩轩不是浩哥的儿子，你有什么证据？就凭你一张嘴！妈，你说这话就太过分了。要证据是吧？好啊。这份鉴定报告上，这个孩子跟我根本没有半点血缘关系。这个报告出自正规鉴定机构，结论明确。
一定是你买通了他们，故意来害我。妈，这一定是伪造的，瑶瑶她不可能干出这样的事情，这鉴定是假的，一定是假的，有问题。不到黄河不死心。根据我们复核，这份鉴定报告出自我机构，真实有效，具有法律效益。这不是真的。我靠，骗子！年度最大骗局。孩子都不是许家的，还好意思争遗产？刚才哭得那么惨，我还以为都是真的呢。贱人！贱人！你是不是给我戴绿帽子？说是不是？李瑶，只能牺牲你一下，才能保全我自己，配合一下。李瑶，我把我的一切都给了你，而你把我当什么？你把我跟许家当什么？骗感情又骗钱，连孩子都不是他的，贱人！好一个绿茶婊，演的可真像。呸！老公，我知道错了，求求你再给我一次机会。别碰我！妈，之前都怪我现在知道错了。你之前做的这一切都是为了我好。我是确实被猪油蒙了心，被那个贱人给蒙蔽了双眼。妈，你就原谅我吧。原谅你？许浩，你真的和这个地上的贱人一样，真能演啊！娘，你这话说的太重了。许浩也是受害者。就是，要怪就怪这个不知廉耻的贱人。莉亚，我们夫妻一场，而你呢？你不仅触碰我的底线，还掂我们许家的门楣。你走吧，净身出户，明天就离婚。浩哥，求求你再给我一次机会。哼，各位叔叔阿姨，现在五湖端清除了，我们也该让许家重新走上正轨了。妈，现在真相大白了，我爸的遗产，咱们是不是该重新分配一下了？有话在理，浩儿是建国唯一的儿子，也继承也归浩儿来继承。对，妈，我只要一半，不，一点点就行，给我够安身立命的本钱就行。我以后一定会好好孝顺您，好好打理爸爸留下来的家产。至于轩轩嘛，他毕竟叫了我几年爹，给他一点医药费，咱就当过去了，好不好？说完了。妈，我都是说的心里话嘛，我不行。为什么不行？难不成你要为了那个老头跟我决裂关系吗？我的钱，我想给谁就给谁。张小英，你太固执了，你再这样，我罢免你董事会的一票权。是啊，我们家的钱从不给外人。没错，你这样就别怪我们到时候不客气。别着急啊，各位许家的长辈们，我之所以不愿意分配财产，是因为我还有事情没有处理。没解决完？这祸都清除了，还有什么没解决完？当然没完。难道你们就不想知道那个奸夫是谁？你就不想知道是谁给你戴了绿帽子吗？妈，现在都这个时候了，还管那个奸夫干什么？你给别人白养了5年的儿子，你就不好奇？许浩，你是心虚了吗？你不敢查，我帮你查。贱人，说，那个奸夫到底是谁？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。说不说？妈，别打了，别闹了，好不好？就算你打死我，我也不会说的。打得好，这种女人就该打，不见棺材不落泪。接着问，非得把那姘头揪出来不可。但打人也不对吧？这可是在录节目呀！赵阿姨，冷静一点，这种事情是暴力不能解决的。我再问你最后一遍，那个奸夫到底是谁？妈，你别打了，你现在知道又有什么用呢？当然有用，因为那个奸夫
现在就在我们现场，那个奸夫就在现场。啊，在现场？谁啊？真的假的？在现场。天啊！许浩，你可真是个孬种，连给你戴了绿帽子，让你当了5年活王八的男人是谁你都不敢查，你凭什么继承许家的财产？是谁？是谁给我戴了绿帽？给老子站出来！是你是不是？不是我都不认识他。同意了。那就是你，你一看就不像好人。我？你有病吧？滚蛋！那就是你。是啥是啥？你看我长得像奸夫吗？够了，还不嫌谁家丢人吗？就是，奸夫怎么可能承认自己是奸夫？妈，咱不找了好吗？赵秀英，你也太欺人太甚了！你非要逼死我们母子俩才甘心吗？林瑶，你以为我真的不知道吗？从你6年前处心积虑踏进我家的大门开始，我就恨不得剥你的皮，抽你的筋。你说什么？我儿子许浩，他心善，他救了你一命，可你呢，用你的虚情假意，蛇蝎心肠，背叛他，算计他，掏空他。怎么可能？你怎么会知道？许浩，你说，明明知道他的奸夫是谁，你为什么要帮他隐瞒？你为什么不敢说？啊？什么？徐浩知道奸夫是谁？那他怎么不说啊？许浩知道又不敢说，这也太蹊跷了吧？难不成奸夫是建国？嘿，你胡说什么？我老公一辈子光明磊落，他不可能做这些事的。赵阿姨，如果说您手里掌握着关键信息，那请您就不要绕弯子了。你们不是一直都好奇这个奸夫是谁吗？其实，答案就在你们眼前。啊！你们仔细看看这个孩子，他像谁？这轮廓，这眉眼，这不就是许浩小时候吗？赵秀英，你到底在故弄玄虚什么？孩子像爹不是天经地义吗？没错，林瑶的奸夫就是他。什么？奸夫是许浩？自己搞自己老婆，这什么逻辑？赵秀英疯了吧？这老太太得神经病了吧？快带她去医院！妈，你为了不给我钱，真的是无所不用其极啊！连这种谎话都编得出来。大家看见了吗？啊，大家看见了吗？我妈这儿有问题，都疯了。他有精神病，有医院的诊断证明，连自己的亲生儿子都污蔑，快送他去医院！赵阿姨，如果说奸夫就是徐浩先生本人，那么林女士反而没有出轨，这逻辑说不通啊！您是不是压力太大了，需要冷静一下？来，该送医院的人不是我。妈，我们先走了。站住！其实林瑶和许浩，他们2个才是。打人了！是啊，明白人这下子怎么打人呢？怎么打人啊？打人了！有，气焰也太嚣张了！你疯了！等等，不对，秀英刚才话没说完呢。快来人，把赵女士送医院！别弄，就是啊，出人命了！她不能再受刺激了。快给我妈送进医院，别耽搁了！别动！
等救护车，乱动更危险。不用吵了，没事。难道你们就不觉得奇怪？我儿子从碎石计划退回来以后，他整个人的脾气、习惯、为人处事，就像换了一个人一样。许浩变化是挺大的，因为他根本就不是我的儿子，他只是一个整容成我儿子的混混，李天昊。啊！他就是那个混混，李天昊。啊，就是他呀！真的假的？他就是那个人。真的假的？不过就是整容，贪图他们家的遗产吧？不像啊！太可现怕了！在整容技术这么好吗？真是太可怕了！就是这个疯婆子乱说啊！我不是你儿子是谁啊？我整容，你有见过整容能整得一模一样的吗？是不是真是老太太说刺激了，成大糊涂了？整容成一个人生活了好几年，这也太玄乎了。就是啊，这么一说，浩儿6年前碎石计划结束以后，人是稳重了些，但是好像变了一个人。细看他的眉眼轮廓是像，但神态总觉得哪里不对呀。碎石计划是国家保密项目，时间长达2年，接触的都是国家顶级机密，压力巨大。我这2年性格变了一点，有什么问题吗？赵秀英，你为了独占家产，连自己的亲生儿子都能污蔑，各位长辈，你们可要为我们做主啊！是啊，污蔑，假的真不了，真的假不了。6年前，我的儿子在碎石计划执行一个重大实验的时候发生意外，被泄漏的高温等离子烫伤了后背，后背留下了一道疤。你口口声声说你就是我儿子许浩，你敢不敢现在就脱下衣服，让大家看看你的后背？许先生，如果您真的是许浩，那这个就是最有力的证明方式，请您配合。是真是假，脱了衣服就知道了。对，让大家伙看看。对，就是啊，让大家伙看看。对，让大家伙看看。我看看，脱衣服，快脱！大家看看，脱衣服，快脱衣服，快！妈，既然你这么逼我，行，我现在就脱给你们看。这不是就是有疤吗？快看，有疤，真的有疤！我的天哪，看来他就是许浩呀！这还能有假？疤痕做不了假吧？就是，这是浩儿，这道疤我认识。是啊，浩儿当年说过在实验室受了点伤。按这么说，秀英，你是不是误会孩子了？妈，你还有什么话要说？这道疤是你当年亲手为我涂的药，你当时还流着泪，难道你都忘了吗？按这个纹，颜色形状都要一模一样，快！就非得纹这个吗？多疼啊！不想露馅就闭嘴，快点！看来赵阿姨真是病了，可怜啊，丧夫之痛加上被刺激，出现认知障碍了。妈，我知道爸走了，你一直很难过，我也知道你怀疑林瑶生我的气，但我真的是你的儿子，这道疤就是证明。这些年
我每次摸到这道疤，我就想起你当年给我上药的时候，给我流的泪，想起你对我的好。妈，咱不闹了啊，咱回家。这孩子是真孝顺啊！原以为这是个调剂节目，没想到这么感人。对啊，你不是的，你不是的，你的这道疤是假的。妈，你说这道疤是假的？这道疤跟了我6年，怎么可能是假的？我儿子许浩的疤，是在执行碎石计划最重要的任务时，被高温烈火灼伤的。你身上的那道疤，虽然很真，但是太标准了。什么意思？我儿子受伤整整昏迷了3天，醒来的时候伤口已经增生，而你的太平整，太光滑，看着像是纹上去的。你口口声声说你是我的儿子，那我问你，8年前碎石计划进行最后的封闭训练的时候，我最后一次送你，我给了你什么东西？妈，你给了我一个护身符，那是你在庙里求的。你说希望我能够平安回来。没错，那枚平安符里，除了我在寺庙求的平安经，还有一张我手写的纸条。那纸条上的内容，你还记得吗？妈，这个过去太久了，我忘记了。记不清了。好，就算纸条上的字你都不记得了，那我再问你，那枚平安符呢？那枚护身符在后来一次实验中发生了火灾，我拼命想要去保护它，可它最后还是被烧毁了。火灾？烧毁了？可是据我所知道的，我儿子这2年在碎石计划，并没有经历任何的火灾。我说错了，是后来在家里有一次家里失火，对，家里失火了。在家？哪一年？哪一个月？是在老宅还是后来在你的公寓？有没有消防记录？损失有多大？你来说说看，那张字条里都写了什么内容？你不准说！你给我闭嘴！你有什么资格在这里说话？你个老东西，给我滚下去！快说！纸条上写着：“浩儿平安，母心安。”这护身符我见过，秀英求的时候我还笑他迷信，这不可能是假的。我的天，难道轮椅上的这个才是？整容冒充？我看的是8点档的肥皂剧嘛。听清楚了吗？这几个字，这个世界上除了我和我儿子，就不会有人知道。妈，我走了。碎石计划封闭2年，不能常联系，你要照顾好自己啊。贴身带着，别离身。妈，你还信这个啊？妈什么都不信，只信你平安。你没说太多，就送我走远，笑着挥手红着眼。故乡的风啊，妈，你等我回来。千万里吹到我的身边。妈等你。这个护身符是我在佛前跪了1个晚上求来的，它本该跟在我儿子身边，贴在他的胸口，护他平安。
可是他现在为什么会出现在他这儿？为什么会出现在一个被烧得面目全非、声音都毁掉的人那里？为什么？因为我才是真正的许浩，而你，李天昊，不过是整容冒充我，害我性命，夺我家产，欺辱我母亲的畜生！你真是浩儿？怎么可能？浩儿怎么会老成这样啊？儿子，你受苦了，现在真相终于大白了。他不是已经死了吗？我怎么知道？胡说八道！一个毁了容的残废，拿一个护身符就想冒充我，这算什么证据？李天昊，你想看真正的证据是吧？来人！徐公，好久不见，没想到再见到您是这样的场景。徐老师，我们一直在等您归队。就问二位是？我们是国家碎石芯片核心项目组负责成员，我是项目组负责人陈峰，这位是高级工程师苏晴。许浩同志是我们碎石计划最具天赋的芯片工程师。6年前，项目进入关键阶段，许浩提出的方案是突破技术瓶颈的唯一希望。然而，就在实验验证前夕，许浩同志突然提出了退出申请，理由含糊，态度坚决。我们当时百思不得其解，原来他竟遭遇了此等事。李天昊、林瑶，你们不仅是谋财害命，你们这是对国家重点科研项目的破坏，是危害了国家安全，人渣，不得好死！把他们都拉出去枪毙！浩儿，真的是你？你身上到底发生了什么？怎么会变成这样？我的噩梦就是从认识林瑶开始的。6年前的一个下午，我在学校撞掉了一个女孩的画架。10点钟方向，灰色衬衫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对不起，真的对不起。这没关系，我这个回去自己处理。不行，这颜料很难洗的，要不然我赔你干洗费吧。哦不，我赔你件新的。可是我只有83块钱了，剩下的钱我分期给你行吗？我叫林瑶，是大3美院的学生。这是我的学生证。真的不用了，而且你也不是故意的。不行，我妈从小就告诉我，弄坏别人的东西一定要赔。哎，要不然这样，我给你画一幅肖像吧。我画的画在我们系可是第1名，在画廊能卖500块呢，就当赔你的干洗费，你看行吗？行吧，不过这不算赔偿，咱们就当交个朋友。我叫许浩。好，那我们就在这附近吧。好，走走。许先生平时工作很忙吧？我在做芯片研发项目，我前段时间刚结束一段长期任务，现在正好休假，就出来逛逛。芯片听起来好厉害的样子。是像新闻里说的那样卡脖子的项目吗？算是其中的一个领域吧。我们团队主攻的是异构集成架构的突破。虽然听不懂，但是感觉好厉害。您家人一定很支持您吧？搞科研投入那么大。我妈其实更想让我回去继承家业，她总说芯片是国家的，身体才是自己的。可是您还是选择了芯片，不像我，连画画都要挣扎。别灰心，只要愿意坚持下去，总会有成就的。可是坚持在现实面前也太脆弱了。但是你不一样，许先生，明明您穿着很普通，但是我感觉你身上有很特别的东西。
什么？就感觉你身上很有力量，好像什么都不怕。其实没那么顺利，我的母亲前段时间甚至停用过我的信用卡，逼我回家。那您怎么办？项目津贴虽然不多，但够生活。其实我爸私底下还是很支持我的，他说许家已经出了很多商人，但缺一个国之栋梁。比我本人好看。没你本人好看。林瑶，对不起，许先生，这幅画我画不下去了。医院刚打来电话，说我爸得了尿毒症，要20万换肾，现在拿不出钱，人就要没了。我见遍了所有人，亲戚不理我，同学也没有人见我，我光靠画画，画10年也凑不够20万。账户给我。救人要钱，账户给我，我转过去。转完了，快去医院吧。20万，3分钟到账，那傻逼连欠条都没让你写。他的账户余额至少有这个数。今天见他的时候，心跳得很快。怎么，心动了？心动？我只对钱心动。别玩脱了，瑶瑶，你是我的。你放心，当然不会。许浩一定很有钱，这大哥我要定了。接下来就让他尝尝英雄救美的味道。前面就是我家。哦，好。谢谢你送我回来，还陪我整理画室到这么晚。你一个人住，要注意安全。我看这周围治安不是特别好。便宜嘛，等我爸爸做完手术，我就再换一个。哟，林大小姐，终于回来了。你们怎么找到这里的？你爸欠钱，说好上个月还，今天再不还，我俩可要去医院看望你爸了。我爸爸还在手术，求你们再宽限几天吧。宽限？我们兄弟不用吃饭吗？哼，这你凯子啊，哥们儿，你老丈人欠我们钱，你说这事儿怎么办吧？多少钱？50万。许先生，你快走，你别管。账号发我。哼。转过去了。早这么爽快不完了，下次借钱还找我啊！走。没事了，没事了啊！钱能解决的问题都不叫问题啊！许先生，你为什么对我这么好？朋友有困难吗？帮忙是应该的。可是，从来都没有人对我这么好过。我妈走得早，我爸只会喝酒赌债，同学嫌我家穷，老师觉得我早晚辍学，我一天打3份工，我手都画抽筋了，可还是还不上那些窟窿。原来被人保护的感觉是这种啊！让我再抱一会儿，求求您了。别怕，以后有困难可以找我。
上去吧。50万，整整50万，这才2个月，那傻小子真他妈是座金矿。等他再给你打点钱，我们就换个大房子。瑶瑶，你这肚子怀的可真是时候。你觉得这样一笔一笔要，什么时候才能掏空许家？你觉得这样一笔一笔要，什么时候才能掏空许家？慢慢来嘛，细水长流。要留到什么时候？留到他发现孩子不是他的，等他终于清醒过来吗？我要的可不止这些，是整个许氏集团。你疯了？那可是他爸妈的财产。许浩、李天浩，你们身高几乎一样，骨架也像，就是这张脸也变成许浩的脸。瑶瑶，许浩他对你其实挺好的。李天浩从我们骗他第一笔钱开始，就已经没有回头路了。可是他现在对我好，是因为他傻。等他反应过来了，第一个送我们去坐牢。可是什么？想想你妈，想想孩子，难道你让我们未出世的孩子要和我们一样生活在底层吗？干！怎么干？记住，从今晚开始，你就是许浩。喂，瑶瑶，你画室收拾好了，我明天过来帮你搬。浩哥，你现在能来一趟吗？我在新租的画室这儿呢。怎么了？慢慢说。这太偏了，我刚才听到下面有人好像在敲我门，我不敢下去看。地址发我，我马上过去。你找个地方躲好，别出声。好，浩哥，我现在好害怕。我现在40分钟内就到，你赶紧找个地方躲好。好，你快点。好，等我。浩儿，这么晚你要去哪儿啊？妈，我去接个朋友。这么晚啊？你路上要注意安全。别担心，我很快就回来。走了。瑶瑶，我到了，你在哪儿？许浩，我在2楼。别怕，我马上来。许浩，瑶瑶，你没事啊？这里太危险了。许浩，你是我见过最好的人。说什么话？好了，我们先下去吧。瑶瑶，这没关系，我这个回去自己处理。让我再抱一会儿吧，求求你了。浩哥，我怀孕了。
就这样，他们将我葬身火海，让李天昊整容成我的样子，然后冒充我的身份从碎尸项目退出，回到徐家。污蔑！是赵秀英买通人做的局，什么计划？我怎么没听说过？听没听过？你妈早认得你吧？有请李桂花女士上台。又来一个！天昊，真的是你呀！天昊，真的是你！你谁啊？别碰我！你认错人了，我不认识你。儿啊，我是你妈呀！就算你整了容变了样，妈也认得你呀！你左屁股上有个铜钱大的青色胎记，还有你10岁爬树摔下来胳膊上留的疤。你看，妈不会人做的。竟然真的有疤！这竟然是真的！阿姨，您确定他就是您的儿子李天昊？这是他爸走后我们娘俩的最后一张合影。真的假的？快看看！领导，您看看，真的好像，真像！这简直就是一看就是刻出来的呀！骗子，畜生！我许家差点毁在你手里！不是的，不是的，不是的！沙发可以伪造，照片也可以 P， 都是假的。赵秀英到底给了你多少钱来害我？赵夫人，我对不起你，我对不起徐家，我没有教育好儿子，让他走了歪路，害了你儿子。我给您磕头，我给您磕头。阿姨，阿姨，您先起来，这件事情您也是受害者。李天昊，这事儿还没完，有请朴成敏医生。各位好，我是韩国维纳斯整形医院的院长朴成敏。大约6年前，李天昊先生和林瑶女士找到我院，要求进行一场非常特殊的整容手术。不可能！你们怎么找到他的？朴医生，您为什么把这些资料拿出来呢？我院一直遵守法律和伦理，利用医疗技术非法犯罪就是对医学的亵渎。关于我院技术被非法利用，对许浩先生造成了巨大的伤害，我深感抱歉。是他逼我的，都是他逼我的，整容是他提的，我也是他放的，真是丢人现眼了，真是！贱人，你找死！放屁！谁当初跟我说许浩人傻钱多好骗的呀？是谁跟我说怀了他的种就能把他拴住？当初放我的时候，你放的最欢了！你这个贱人，看我今天不打死你！是他，放开我！都是他逼我的，他说如果我不配合，就要杀了我，都是他逼我的。我逼你？呀，我问你那轩轩呢？今天你就敢不敢当着全国观众的面告诉所有观众，你说轩轩的亲生父亲到底他妈是谁？轩轩当然是李天昊，轩轩的生父到底是谁？远在天边，近在咫尺啊！李瑶，那一位在台下看你表演很久了吧？张强，我他妈戏看够了吧？老实点，别动！赵先生，你他就是轩轩的亲生父亲，林瑶以前的姘头。哼，林瑶，你之前一边跟我睡，一边跟他搞，怀的是谁的种都不知道。现在好了，出来让我背锅，当这个冤大头，你真是好算计！你放屁！张强，是不是李天昊让你故意这么说的？瑶瑶，天昊哥都说了，我不敢。那孩子是我的，亲子鉴定我偷偷做过。我靠，一家子骗子，孩子爸也在现场，丢人现眼呐！许家的脸都让你们给丢尽了。妈，婆婆，我知道错了。妈，你看
看在我教了你这么多年妈的份上，你就饶了我吧，妈！够了，你们的罪一桩桩一件件自有法律清算。小陈，夫人，各位，关于许建国先生去世的事情，其实我们一直在秘密调查。老人生前身体一向硬朗，但是在去世前3个月，突然开始失眠心悸，食欲不振。于是我们秘密保存了老爷生前最后时期使用的生活用品和医疗道具。经过检测，发现其中含有少量的微量毒素成分。怎么会这样？相国是被害死的。天昊、林瑶谋财害命，冒充身份，你们准备好下地狱了吗？完了，全完了！是他，都是李天昊，是他说想早点拿到许家的钱。各位观众，这已经超过家庭纠纷的范畴，现在是连环刑事重案。好，太好了，好，可以，好，太好了，浩哥，你看看我，你不是最爱我吗？我是你爱的林瑶，浩哥。林瑶，工厂那天，我本来是想要向你求婚的。这么好的人，为什么要经历这些？哎呀，李天昊、林瑶，你们涉嫌谋杀案，现在依法对你们采取强制措施，相关的证据和证人要一并带走，协助调查。好的，我们节目组一定全力配合。带走。我不要死！你也跟我们走一趟吧。啊！赵秀英，你以为你赢了吗？看看许浩现在的样子，他就是个怪物，我呸！没事吧？我儿子是英雄，而你连下地狱都会脏了轮回的路，带走！走，找妈妈。女儿，好。太好了！各位观众，今天这场黄金调解，或许是我们节目播出以来最漫长、最沉重，也是最震撼人心的一次直播。它让我们亲眼目睹了人性可以黑暗到何种地步，也让我们亲眼目睹了母爱可以坚忍到何种程度，善良可以被践踏，却永不消亡。主持人，谢谢你，也谢谢现场以及电视机前的各位。这6年，我戴着恶婆婆的面具，只为等到今天。欺骗、伤害、背叛，或许会一时得逞，但永远遮不住真相的光。法律在，天道在，人心中的那杆秤也在。好，真好啊！秀英，我们老糊涂，错怪你了。我们没脸见建国，更没脸见浩儿。许家以后有什么事，你一句话，我们这把老骨头绝无二话。赵阿姨，您和许浩先生以后有何打算？第一，我会动用所有的法律武器，让所有参与这件事的人得到严厉的惩罚。第二，碎石项目是国家的大事，如果浩尔身体允许，心也愿意，我支持他回去。好啊！第三，我会成立一个基金会，以浩尔的名义，专门资助2类人：一是见义勇为，乐于助人受到伤害的好人；二是家庭贫困，愿意投身国家芯片事业的学子。许家的钱应该花在这里。